哇，这里有50种声音。这在哪里？这在哪里？然后这个是100种声音，这2本书不一样，但它这个是可以这样整个这样翻很大的，我这个是然后一样可以100种在这边找。然后这里呢，它100种的话，它还有就是会有它的单字啊，一样会有图案这样。飞机呢？你要找飞机哦，嗯，那你要翻啊。你觉得飞机在哪里？你要翻。这个直升机，那你直升机的声音嘞？有飞机的声音？没有，这没有。那要找嘛？那我们找，我们哪里看有飞机？再找。哎，没有，我们这里没有了。飞机在这里。二傻鸡。等一下，我看是不是在这里哦？这里飞机啊，你要找这个警察车啊？那警察车在哪里？你找，你自己眼睛找。哇，马上找到了，好厉害！我看这个一容有声音，挖土机。还要找什么？挖土机。哦，你找到挖土机了。这个了。什么？妈咪，我要这个家。好啊，你找这个呢？这个是倾卸车。在哪里？你眼睛找嘛，看有没有？有可能没有。妈咪，连这里也有哎。连这里都有声音哦，酷哦。行，说的是这个，这边有声音。这个，妈咪。